年小主，我想跟你谈谈。我和表里不一的人没什么好谈的。你为何要下毒害我？堂堂太傅年霞陵之女，你说我对你下毒，就拿出证据来，如此加罪于我，是不是也太不稳重了些？我知道你一直爱着胤禛，我也从未想过要和你争。太子还未娶，你我都还未嫁，我们都可以光明正大的去争取属于我们的爱情。他要是心里有你，我一定不会跟你争。够了！你这是在跟我炫耀吗？我说的全都是事实，你到现在还不愿意面对吗？你疏远，你以为你当年欲擒故纵的那一套骗得了我？你深知我一进宫就一心一意地爱着太子，而你却是如此的三心二意。我当时所爱何人，何曾对你们有过半点隐瞒？我当时何曾不是百般躲着太子，希望他能够与你在一起？太子他是人，不是你的玩物。感情这件事情是要从心的，不是你喜欢就能去抢，也不是你抢了就能抢得到的，你明白吗？我不管，我比你更爱他，但是他不爱你。后来，你可以恨我，但是你要知道，就算没有我，太子也不曾爱过你。可是为什么？为什么偏偏是你？我一直拿你当我最信任的姐妹。你可以怨我，你可以骂我，你甚至可以害我，可是你口口声声说你爱他，你又为什么要用你的爱去害他？林淑媛，用尽一切办法，包括我自己的性命，把他救出来。太子一定会知道，我才是这个世界上最爱他的人。儿臣参见皇阿玛。皇阿玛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宁子来了，起来吧。谢皇阿玛。皇阿玛，此奏折与清口决堤一事有关，还请皇阿玛预览。
写得很详尽嘛。这是你所写的？回禀皇阿玛，此奏折乃二哥亲手所写。二哥听闻皇阿玛为亲口决堤一事烦忧，特别利用睡觉时间写出来这奏折底报，以期为皇阿玛分忧。回皇上，二阿哥替皇上分担政务固然是好事，但其是戴罪之身，不宜干涉国政。臣以为从众阿哥中挑选一位德才兼备的阿哥，接管原属太子处理的事务，替皇上分担政务才是。爱卿说的在理啊，接替太子的人选朕有所考虑。去把三阿哥印旨给朕叫来。这儿臣参见皇阿玛。印旨啊，朕叫你来是有一项任务要交于你。皇阿玛尽管吩咐，儿臣一定不负众望。好，那从今日起就由你来接管太子的事务，率领庶吉士和国宗梅杰成、陈后耀等人编修历算法等书。皇阿玛，怎么为难？儿臣自知资质尚浅，但儿臣一定尽自己所能完成皇阿玛交予的任务。这才是我们爱新觉罗子孙该有的气魄。老爷来了。贺兰给阿玛请安。兰儿请起，不必客气。谢阿玛。自打女儿进宫以来，并不常与阿玛见面，现在也是用午膳的时间了，阿玛就在贺兰这里用午膳吧。不用了，为父今天来是跟你说点事，说完就走。阿玛这时来找兰儿是因为何事啊？如今太子被废，今后不要与其有任何瓜葛。阿玛的意思是让女儿离开太子。他现在已经不是太子了，你要为你的前程着想。阿玛你别说了，女儿是不会离开太子的，不管他以后是不是太子，女儿都不会离开他的。兰儿，你心里很明白，太子平时都很在意年书缘，正可谓是落花有意流水无情啊。阿玛，请恕女儿不孝。你当年选秀第一名进宫，可谓是百里挑一，为父辛苦培养你一生，你愿意葬送自己和全家的前途吗？阿玛，请恕女儿不孝。你这脾气怎么这么倔呢？你看当今的大阿哥在朝廷那可谓是有模有样的，为父的意思是。大阿哥，皇上不是刚刚任命三阿哥担任太子一职吗？三阿哥为人耿直，但他是太子的党羽，皇上让他去做太子也只是权宜之事，未来的天子要有超人的能力才能掌控一切。三阿哥资质平庸，论哪方面都远不及大阿哥，他现在的位置恐怕也长不了。阿玛，朝中政党之事离女儿实在遥远，
即便现在大阿哥得势，女儿也不会轻易更改自己的心意的。也罢，怪我和你母亲年幼时过于宠爱你，才落得今天这个臭脾气。你是不撞南墙不回头啊。我走了。阿玛，摔心甘情愿的跤，撞自己选的墙，一切后果女儿早已想好。阿玛请慢走。兰儿，这是你母亲亲手给你熬的猪肚枸杞汤，补补身子吧。请阿玛代贺兰向额娘问好。快吃吧。嗯。这一月不见啊，消瘦了不少啊。嗯，启禀娘娘，殿下这段日子日夜不停地编纂书籍，奴才怎么劝都不听啊。你这孩子真不把自己身体当回事儿了。这事情啊要做好，可身体同样重要。以后啊可不能这样了。额娘，你看儿臣现在每一天吃得好睡得也好，你就不要担心我了。额娘理解你，想要把你皇阿玛吩咐的事情做好，皇上器重你，额娘也开心。娘娘，咱们殿下认真，皇上大加赞赏呢。额娘这一生不求别的，只求你和荣宪能平平安安。这皇上越器重你，额娘就越是担心，生怕你被眼前的权力所迷惑。这自古以来贪恋皇权的，没有一个有好下场的。额娘希望你知道，无论你多优秀，这太子之位始终是不属于你的。额娘，儿臣从来就没有想过去争什么太子之位。现在二哥有难，皇阿玛也有他的考量，儿臣只是做好自己应该做的，替皇阿玛分忧即可。等哪一天皇阿玛想通了，原谅了二哥，儿臣还想做回自己那个三阿哥来的自在。你这么想啊，额娘就太开心了。来，多吃点啊。来。起来起来，什么时辰了还睡？你别闹，起来起来。你们干嘛？什么时辰？天都还没亮呢！干嘛？不干活就知道睡觉，起来干活吧你！你们是谁啊？敢打扰本！敢打扰我睡觉！你还以为自己是太子？我告诉你，来到这儿，就跟哥几个一样，都是奴才。你们几个奴才，信不信我？哎！您可别忘了，您打大哥脸上的伤可还没消呢，由今天开始。就由我们三个来伺候你，太子爷，你赶紧吧，起来喂马。哦，起，赶紧的，咱们好商好量的。您表现好了，说不定还能做回太子爷。赶紧走，走，赶紧走。
别偷懒干活啊！快点！你们狗当人是欺负，别以为有大哥给你们撑腰，你们就敢胡作非为啊！还以为自己是太子爷，是不是想找打？动我一下试试啊！走。杨，你怎么来了？你的脸怎么了？没事没事。是不是那群太监欺负你了？几个奴才，没事。哎，那个谁，给我倒个水去。放肆！你们这群奴才，居然敢打二阿哥，是不是活得不耐烦了？年少主饶命，奴才只是看他们欺负二阿哥，奴才想尝试一下欺负人的感觉。你这奴才！是没长眼吗？看见二阿哥被欺负，莫不是应该帮着他，反而想一起欺负他？你手拿出来，往自己头上摸一摸，数数看有几个脑袋够砍。年少主饶命，奴才知错了。你听好了，今天这件事情我就暂时先放过你，但是以后给我好生照看二阿哥，要是他再有什么闪失，我定将今天的事情禀告给皇上，到时候你有几个脑袋都不够砍。谢谢小主，谢谢小主。下去。真是的，平时那么傲气，现在都被太监欺负成这样。怎么了？心疼了？我才心疼你。放心吧，那群奴才我自会收拾。倒是你刚刚训人的模样，好迷人。不不不，我跟你说，他们这些人啊，就是见风使舵的墙头草，你可千万不能跟他们对着来。能忍的时候，就尽量忍着点，顺着他们的意思来，啊。我骨子里的贵气是与生俱来的，没办法跟这些俗物顺着来。知道，知道。其实，我也在暗自努力着。努力什么？卧薪尝胆，发愤图强。干嘛呀？为了要重回这太子之位呀。让你风风光光的做回太子妃。若是你能重回这太子之位，固然是一件好事。但是，我不希望你是为了我。太子位高权重，责任重大，你若如此轻率，我倒是一点也不开心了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嗯，真的知道了？嗯，知道才好。疼吗？哦，好痛啊！我都没碰着，这么疼啊！这怎么办啊？我去给你弄点药吧。好了，我开玩笑的，不会痛。我是男人，怎么会怕痛呢？没事，你来看我就好了。儿子，现如今三阿哥得势，皇上已经有许久都没有来这永寿宫了。额娘，我担心呢，以后即便是三阿哥不能被立为太子，那二阿哥也有可能会被复立。
额娘放心，有儿臣在，绝对不会让此事发生。回禀皇上，奴才已将太子带来。皇上，好大的胆子！朕的儿子你们都敢动，你们是有几个脑袋够朕砍的？来人，把他们带下去，杖毙！皇上，这饶命！皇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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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饶命！都愣着干什么？快去找最好的御医啊！这，花马，可否将二哥带回宫中治疗啊？花马，隐忍还是戴罪之身，伤好后再回宫。儿臣遵旨。二哥，二哥。二哥，你没事吧？二哥，嘴都歪了，头好痛，好痛啊！二哥，痛啊，好痛啊！二哥，好痛啊！二哥，这人都走了，你就别装了。啊，走了。嗯，哎，我就说嘛。我不是这么好被欺负的，啊！哎，二哥，你还别说，你这个苦肉计用的真是妙啊！你先让我去皇阿玛那儿告状，然后你再装作重伤。你想，这皇阿玛最疼爱你了，要知道谁把你伤得这么重，定要重罚他。还多亏三弟陪我演了出好戏啊！二哥，咱们是兄弟，这谁欺负你？不就是欺负我？嗯，打够了没？啊，没事没事。哎呀，总之，大哥的三个心腹就这么没了。嗯，啊，也算是吃了个哑巴亏呀。哼。嗯嗯。无量天尊，哪儿来的疯人？去去去，一边玩去。哎，你不走，算了。爷，王立楚非嫡长子所能得也。你走不走？住口！阁下可否借一步说话？小道给千岁爷请安。千岁爷？什么千岁啊？王爷不必在小道面前遮掩。你这道士说话倒挺有意思呀。刚与尊驾迎面相对，便有一种不怒自威之感。尊驾眉宇之间有一股帝王之气，当今世上有此面相者，除当今圣上，便只有千岁皇长子。如王爷认为小道是胡说八道，小道这便离去。大师留步。大师方才所言是何意思？皇帝册立储君，非嫡长子所得，太子被废，此乃天意，当今世上只有千岁您才有帝王之相。此话当真？贫道自幼出家，虽不敢说与大能相比，但也算慧眼独具。贫道此生只跪天地道祖。这么说，你可愿意辅佐我？贫道此来便是辅佐千岁而来。好，若是事成，我定封你为国师。谢千岁。
青石粉黛一人渐渐变路人，安逸无声一色拂过了清晨。有缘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听闻，爱过一抹红尘。花舞成蝶轻摆凋零我自认，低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。一路人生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去留一道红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轻摆凋零我自认，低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。一目人尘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一目人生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